就希望在盲拧的当中能够来反转这个结果。因为他是蒙着眼睛，更增加了很多困难，完全靠他的感觉跟手感，在最短的时间能够给他复原成原来的形状。还原二十个魔方已经够难了，最后还有盲转魔方，不能看见，这就等于是说我的视觉辅助已经没有用，脑子里就要把这四个魔方怎么样还原，它那个路线图就要想出来了。它考的是大量的这个记忆力跟脑部的快速运转的功能，不可思议的境界。对于盲拧魔方挑战者来说，一般只是记忆一个魔方，然后盲拧复原，而现在两位挑战者需要连续记忆四个魔方，再开始盲拧复原，这对挑战者来说难度倍增。一旦记忆的步骤混乱，就可能导致盲拧失败。哎呦！在一开始的速拧当中，我虽然处于劣势，但是在盲拧当中我更换了策略，就在记忆方面减短了自己的时间，我必须抓紧时间去记忆魔方。但其实这是也是非常有风险的，因为我记忆的时间缩短了，那就代表我的成功率也降低了。此时的杰登仍然在记忆魔方，为了在时间上抢占先机，速拧阶段落后的王英豪在盲拧魔方阶段选择了减少对魔方的记忆时间。王英豪能否逆转局面完成挑战呢？这个比赛的难度比上一次增加了太多，这一次他完全是蒙着眼靠记忆，就觉得确实不可思议。我觉得他不急，他就很把握想干。这快好了，嘘，别叫。
Thank you very much. 哇，看得我血管都要爆掉了，心跳加速，这种压力没法呼吸了。来，我们有请两位裁判员对他们各自的还原情况进行核实。我想问 Jaden， 你在观察那个就是盲拧的四个魔方的时候，为什么花了这么长的时间？The reason I spent a lot of time memorizing is just because I wanted to be confident that I would succeed rather than trying to go for speed. 以前有尝试过盲拧吗？肯定有吧，他是全能王。I've never done this sort of blindfolded format before, so practicing for the show was. 哇、wow, ，那很难啊。像这样的话是，我们也是第一次尝试。一般的话，我们就会记一个还原一个，记一个还原一个。但是这次是要四个一起记，一次四个，对，所以这个形态算是第一次啊、是的，是的，对不对？又是一个标杆。OK。这太难了，这个我这都错一个，但比赛规则是一定一个都不能错，比赛规则是不能错、错了就是挑战失败吗？准确率是前提，只有全对、那个、我要看一下那个王一豪的那个魔方的状态。按照我们的比赛标准，王英豪的魔方是算还原的，他的那个二阶魔方是最后一步没有还原，那个状态是要加罚两秒。哦，就差一步没还原加罚两秒，如果差两步加罚四秒、差两步没有还原就是 DNF， 就是 do not finish， 就是失败，就是失败。哦，绝处逢生嘛，这是。哇、wow, ，这是你们的规则，国际比赛的规则。那这样，对不起，对不起，一切发生的太突然。我们请裁判员用国际比赛的规则为我们宣布两位的结果。选手 Jaden 成功还原20个速拧魔方，3个盲拧魔方，1个盲拧魔方未还原，用时11分29秒13。Inhao solved 20 cubes for speed.And 4 cubes blindfolded with one、off by one final turn. His total time is 11 minutes and 25.34 seconds with a 2-second penalty. 根据国际比赛规则，现场国际裁判宣布的最后成绩，我们确认王英豪挑战成功。 Yeah!